有事儿，有事儿。肚子太大了吧？伤后少了温度，不想要谁将你呵护，可什么我都留不住，我们还没结束，我好不服输。我只想说我认真的爱过，两个相爱的人究竟犯什么错，再说一次不相信，我就再吻你一次。哪有这样的？我不要。你是真的很想被我吻吗？你停了。既然这样，如果你没有异议的话，那从现在开始，你就是我的女朋友。哪有？我又还没有答应。女朋友？闭嘴啦！女朋友，女朋友，女朋友，闭嘴啦！你闭嘴，闭嘴，闭嘴！女朋友！你不要再说了啦！闭嘴！你是我的女朋友。啊！女朋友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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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好，你不要这样。你是我的女朋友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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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你听到没有？我说没有，我没有，没有，没有。你是女朋友，不要再说了。我，还说不？再说不？我没有说不。